现在跟大家分享的是努比亚 Z60 Ultra， 是刚发布的新机，它有什么看点呢？努比亚 Z60 Ultra 刚发布之前，我发布过几条消息，就说它的长相很极客，很像特斯拉的皮卡，外观很有辨识度。我的博文里面有这么一条评论，我觉得评论得很到位。它的长相很像90年代的一些电子产品的设计风格，让人想起小时候的一些便携磁带机。我觉得确实有这种感觉。首先，我拿到的配色是星耀色，也就是你们说的黑色。其实真机是有一点点丝绒纹理的，质感很棒，非常细腻。而且它的相机 decal 看似分层，但实际上是一体式 decal， 做了一定的悬浮设计，精致感很到位。如果给外观打分，满分是10分的话，我可以打到9分以上。测评这款机器，首先要分享的就是拍照，18毫米加35毫米。的所有机器，第5代柔性屏下技术的加持之下，其实屏幕的显示效果已经非常出色了，也得益于京东方 Q9+ 发光材料的加持，不仅屏幕无挖孔，而且视觉更加一体，沉浸感直接拉满。对于爱玩游戏的朋友来说，没有异形屏的存在，游戏体验也会更加出色。讲真的，这次努比亚 Z60 Ultra 真的非常 Ultra， 从拍照到续航再到屏幕全面领先，而且这个设计真是让人眼前一亮。冬季换新手机，真的可以考虑这款新机哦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，欢迎点赞转发，我会持续创作更多有趣的内容。